继续关心着来自嘉义市的消息。嘉义市免费长者体适能的检测和正确运动指导团队，应获得第六届的政府服务品质奖。上个团队展览着丁安江展开着第48场次的服务，同时也发送着嘉义市不老操的 DVD 光碟，鼓励民众来逐天运动。中正大学教授李雪芳亲自参与点会，体验十分钟的不老操，以强化功能性体适能作为基础，将为嘉义市的点会所设计的健康操，内容包括有暖身、功能性运动和缓和操三大部分。透过每天定期运动，和嘉义市的点会会当健康未老，防止老年痴呆症的失智症的一些协调的运动，让他左手右脚。你发现我常左手右脚，因为这样 的动作能够刺激他的脑细胞。然后当然也有很多激励的，所以你就会发现有蹲啊，有手背啊，肩这个三角肌肩膀的激励这样。那当然很多的就会发现有，一般我们的关节运动啊、伸展操啊之类的。那所以呢，我这一套只有9分多钟的这个操，可以让老年人防跌，比较能够预防失智症、老年痴呆症。那也可以呢，让他平衡，让他比较有肌力，让他血液循环。嘉义市免费点会体适能检测和正确运动指导服务团队，省会社区举办健康讲座，现场为点会检测体适能进行正确的运动指导，更加上高场的点会不老操的光碟，要让免费的健康补贴更加打击民众的需求。我们这个体适能其实是主动走入社区去服务民众的，那我们都是透过里长或是社区发展协会或是社团的负责人或是运动团体，我们通通欢迎，只要揪团，任何人揪团，只要您有20名的就可以来跟卫生局申请，那我们就会按照他喜欢的时间场地，那我们就这个团队就会到他们的社区来帮他们做免费的体适能检测。嘉义市政府卫生局表示，即入去只要是参加点会体适能检测活动，都会当加上一块嘉义市不老操的 DVD 光碟。另外，卫生局伫咧每一场的社区整合性健康体检活动，同款嘛来提供着不老操的教学，请民众会当就近来体验和免费索取光碟片，或者是亲自前往卫生局服务台来索取，数量有限，送完为止。最新新闻，张玉平、王小三、嘉义市。采访报道。